众朋友大家好，非常收看今日福气类个节目。你之前咧有绕墙到你个污染咗呢度节目底，除了大家咧讲水母呢件事情，水母咪拄到嘛个问题，容易好好咧水母。今日强弱咧讲水母呢件事情，不过今日咧大家讲嘅系一种嘅问题，叫做睡眠中止的问题。水母睡出来跳去。好点点停下来，还是帮你想起来个问题，你容易来治疗，然容易来发觉，所以大家来分享你今日来宾系马莎咧，佢系来自联信国际医疗嘅苗肉染中庆平染中，欢迎分享。大家好，又见面了，我是吴清平的联信国际医院主治医师吴清平。耶，医师你真的好可爱哦！他说：“嗨，大家好，又见面了。”对，因为医师的头衔贴到嘞，昨天很欣赏染中，昨天很欣赏教授，昨天很欣赏医生，就医生，对，也可以叫老师，叫医生老师，对不对？然后有胸腔科，然后有名誉院长，然后有睡眠医疗中心，这个算是都推班的权威，所以当这个可以讲应该名片改时间这个头衔可能要正面，然后再背面，对不对？不过今天真的东方已走在绕墙头欣赏，咋够100类都两片。你上白绕墙欣赏还是特别讲到，你讲睡唔体就是睡眠的问题啊，到底容易系睡唔体啊，容易个枕头，根本呢类都两片系特别让大家来讲。哇，我们要跟大家讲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哈，所以我严聪也有带了一个机器。你有节目之前欣赏时讲这是谁？医师，你告诉我他是谁？吴清平本人是吗？因为我睡觉就是这样子。这真的很不可思议。所以医生，你现在水母也是带着这个这样睡，哦，大家就会起头讲，为什么医师现在睡觉要带着这个东西？按用的水母嘞，我们先给大家讲一下。其实医师呢是一个胸腔科的专科医师，但是胸腔科的范畴里面，其实我们讲睡眠的医学也在这个范畴里面，对不对？而线上为走到安都敢按究，上一次的节目里面有讲到，线上是美国学习啦，在那边念 PhD 啊等等，回来台湾投入了这件事情，非常感动耶。不过最重要的事情是因为你自己本身其实蛮严重的，是这个疾病。所以你就决心投入。医生，你可不可以分享一下你是怎么发现的？你有发现？你发现事件是什么灯？我们说红灯很严重啊，你那是什么灯？是。那后来可以怎么样？这样是。其实我是一个完全从这个医生，然后变成病人，然后自己治疗，然后发现这个治疗效果很好，才会在门诊跟病人讲说，你不要怕，我们是同学，我们是同号，为什么呢？因为我说我打呼非常严重，那我怎么会发现这个问题？因为我以前在美国瘦，才68公斤呢，去澎湖也还好啊，86公斤呢，回到这边来，因为没有人管，当副院长就95公斤了，所以有一天自己测试以后才发现，原来我为什么开车会容易打瞌睡，我为什么白天早上起来嘴巴会很干，然后动不动就想睡着啊，孙子在客厅都听到我打呼很大声，说阿公打呼很大声。那我后来才拿机器一测，才知道说我是重度中的重度，我可以拿肠上手测，而我氧气就掉了。医生，所以你发现到阿勇感问题的时间，你一走检验去测的时候就已经是重度了。我以前在美国当然有自己测过，因为我做睡眠的。以前才68公斤的时候，我是很轻度的呼吸中止，虽然也打呼，但是那种打呼我常讲说是那种健康，不能应该讲就是无害型的打呼，这个还 OK 啊，但是我鼻子本来就不太好，鼻子不好会产生这个声音，老婆会觉得吵，但对自己影响不大。最麻烦就是我是呼吸中止，是因为舌头我们长下巴比较小，一躺是舌头会掉下去这样，这个叫呼吸中止。等一下，我们先好好的大家讲一下呼吸中止，对，这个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改问题，是有线上讲，是睡觉的时候是这边的肌肉松弛。我们因为我每次都提一个问题，那个舌头很重要嘛，拿来骂人啊可是那个狮子老虎都趴着睡啊，因为舌头不重要，所以他必须趴着。但我们人喜欢躺着，躺着以后那个舌头它会松掉，它没有办法控制，因为睡着以后我们心脏不会停啊。可是其他肌肉都会放松，那个舌头是属于随意肌，它是脑在控制的，所以你睡着以后舌头就没有用，所以它会掉下去，所以侧睡不会打呼啊。
所以是哪里？其实是因为舌头往下掉，然后我们下巴又比较小，就会变成这样。所以等于2个肌肉松弛、狭窄，那就会怎么样？氧气就会掉。氧气一掉后，脑袋告诉说：“哎呀，小心你会死啊！”他就会叫你一直叫，一直叫，你不要睡，不要睡。一个晚上可以叫你400-500次，所以你深层睡眠就不见了。你就睡到没有办法很安然的从第1期、第2期、第3期，然后做梦，他就没有办法这样下去。举手发问，信上黑公琼该还要讲，像你刚刚那样讲，那侧睡就好啦。侧睡问题我们没有办法一直侧睡啊，你怎么知道你？因为睡觉是本来就会摇来摇去，因为那个人是很聪明的，你这边睡累了，你就会翻过来，睡不累就翻过去，那所以有的地方他们坏啊，说很坏是什么？他把你在背放一个网球，让你不要侧睡过来，不然就是老婆们拿一个针去刺你，说侧睡啊，很可怜啊。所以那个就是起来之后，这边都腹呛，全部都淤青。那我要再发问，因为我曾经看过龙宁嘎老人家，他就是下午坐在那个烫哈沙发还是街，他就要睡，他就会打瞌睡，然后他信上他就是这样，然后就一直会出现信上该行模拟的，然后就对在吓一下，对对对对对对对呀，是啊，就是这样，所以那个其实是对不对？那就是，可是会知道。在那个躺椅上面哦，打呼就不会太严重，不会呼吸中止，不会像这样，他不会，他会这样，这个其实还蛮安全的。可是即便是像信上该下公那样子，我不太能模仿，就是你刚才那样子，可是他会，可是他会下行啊，可是没有好叮叮这样子，会下行的，会啊。所以其实如果我们来看到安永改清醒，其实是信上公睡眠呼吸中止者。所以我们才会提到说，我们华人86%都打呼，可是到50岁了，几乎有一半变呼吸中止，因为那个肌肉控制没那么好，因为随着年纪改增长嘛，所以等于是肌肉控制的不好，所以一开始台高讲打呼，你还可以自己控制，50岁过后你没有办法控制，世界会讲变得好，两种谁性上讲安永改中止症，从吗？60岁、70岁更严重。所以比例高到有时候我们会吓一跳。所以紧接着到台高来讲，为什么这件事情动娘虫？因为是一种性上讲我觉得医生比喻的太好了，是想跟小朋友讲故事一样。因为你这样子的话，其实你就没有办法好好呼吸，没有办法好好呼吸，影响你的脑袋，然后他就会告诉你，哎，你这样子会缺氧，那你就要赶快醒来。所以其实你是不断的醒来。那良好娘虫感目的是这种性上，之前呢节目也是给没有公告，它就会开始有一些不同的慢性疾病，更严重的事情可能还会影响失智，什么？所以你有安永感问题，变肥，然后因为安永感问题，对，就是变胖，黑猫是黑。你发现你变胖，又在影响呼吸，所以它其实是相互的，相互都让用。对，所以为什么说瘦的人毕业很瘦，那后来越胖，那就越严重，然后到中风、心脏病、失智，它是一个流程在走。如果线上你刚才讲的变肥、扁脑筋、失智或是什么，可是台大不会觉得这跟睡眠呼吸有关，大家都以为一般因为安用修，所以基本上绕墙线上都有节目例如到台大在讲，是到所有改乡亲们讲，其实台大还有惯性下一个水母改问题，是从刚才线上讲的，不论是慢性疾病，来讲扁脑筋啊、糖尿病啊，其实台大发现啊，原来跟睡眠有关。可大家不要那么害怕，也许治疗了改善了，治疗了改善过后，很多问题都可以解决。你看现在这个看起来只有很瘦，有没有？73，很瘦，就是很标准的这个性垂。所以讲到两篇吼，大家有发现吗？哇，刚刚吴医师这个示范该欠稿非常的像，所以你会各种鼾声的示范，是不是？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来，大概都分享一下，这个有鼾声的分类。对呀，一块钱单纯的打呼，单纯打呼就这个，因为后面呢有一个肉的波动嘛。那个还好，那个声音听久会习惯，所以刚刚结婚的时候，老婆说：“哦，那个鼾声，我听不到鼾声睡不着啊。”但是鼻子如果不好，太甜蜜了吧？听不到鼾声睡不着，是啊，所以最多只能有枕边人的困扰啊，要听听。那第二个是这个，鼻子不好就会变成不是那种间断的，是这样，分贝就是70分贝就很吵，所以会吵到
下面那个可是如果该行性上讲还算是单纯打呼，只是比较吵，因为那个对自己伤害不深，因为不会缺氧，所以会缺氧的后面就开始来，他缺氧呼吸中止，缺氧呼吸中止以后，深层睡眠就不够，缺氧血管会硬化，缺氧新陈代谢变慢，就变慢就会变胖，血管硬化，高血压、糖尿病、中风、心脏病。通通会跑出来，怎么办？你心脏，你刚才讲的好像是金句，我觉得我要把它背起来，因为心脏，你看你睡不好，你是不是缺氧？缺氧的时候你就会硬化，硬化之后你可能会脑中风、糖尿病、心脏病，是不是？我刚刚这样背，你好厉害啊！有，刚刚很认真在听，所以才会有这些东西啊，所以才会心脏梗也是有三高、中风、失智，影响枕边人。哎呦，所以白天要看各科。要看，比如心脏病就看心脏科，高血压看心脏科，要变胖新陈代谢科。白天、晚上要记得要自己照顾自己，不能够老婆说你旁边睡，隔壁睡，那你如果只是打呼那没有关系，如果是呼吸中止，请你来看胸腔科医师，看睡眠科医师，肯定要解决，把你病情问清楚，是轻度、中度、重度。那我们有各种不同的方法来解决。哇，下面一团节目是本大家收无动态，等下还有动作嘅故事，然后大家来讲，大家有认真谈哦，聊下你嘛差等下你总来讲。今天的绕墙头连性轨迹易了解，哇，我们说这个太多专科的这个疾医生的这个冉总吴院长来到节目地图，让大家的分享好哇。上一段节目讲的真的是，医师你是怎么把鼾声练习的这么的像？因为我自己就有这个病啊。可是有这个问题要能够练成那么像，也是不会，需要一番功夫。因为录音机一录就是这个声音。好，讲到聊片的聊天节目一开始到大家咧分享的就是係講，伊水母係世界調戲，係講天時嘅靜調有嘛嘅。你講有白天跟夜晚，我覺得這個也是讓你基本嘅看天時嘅向親朋友來了解，也算是自我檢測，你有沒有自己這樣的問題，然後。可以來看看自己是不是有可能有睡眠呼吸中止的問題。如果是從首段節目講，我覺得看醫生非常的重要。好，醫師你看一下我們的白天。是，這個我先講一下，這個我可以理解，就是口乾舌燥。剛剛信上又講過，口乾舌燥就是起來的時候覺得哦怎麼那麼乾，那肯定就是有打呼，對不對？好，還有其他的。最重要，病人常常會抱怨說早上起來頭會暈頭痛，因為缺氧。但是他知道，他就看神經內科，就到處看不好。那個神經內科醫師跟他講，你可能要去看睡眠科，因為你可能是缺氧產生的。口乾舌燥 OK， 疲倦、精神不佳是常常很正常，動緊鬆。然後記憶力衰退，就是因為深層睡眠不足，他自己都不知道，他會從神經內科到精神科轉回來。那情緒不穩是非常常見，為什麼？因為他會容易很暴躁，其實睡不好，就剛剛講說睡不好就很多病會出來。至於這個性功能異常是真的常常有，所以白天的症狀我們都跟病人講說，你如果早上起來嘴巴乾，那開車會打瞌睡，那你就要稍微小心。開車打瞌睡很嚴重那比率太高了，太可怕。所以我常講說，這個美國是只要是那個大卡車的司機，他都會叫他去做睡眠測試，因為比率那麼高，如果開車睡着了怎麼辦？那台灣我們每次都講說，我們打呼86%都打呼，50歲快有一半變呼吸中止。那病人開車難道不害怕嗎？所以這個是白天。那晚上是一定就是打呼很大聲，但是只有老婆知道，他自己中段也是老婆知道，自己曉不曉？自己不知道，是因為常常嗆到，睡嗆到，然後常常起來上廁所，大家都以為我夢好多，是，那再來就是睡不安穩，睡會醒。所以這個白天跟晚上，其實我們都跟病人解釋說，你來看我目的，你老婆說你打呼，對啊，我說那早上起來嘴巴會很乾，對哦，是不是常常鼻塞？是啊，睡到半夜是不是常會嗆醒？他說對，那是不是有胃酸逆流？對，為什麼胃酸逆流？
因为打呼啊，一用力，常常都会有那胃酸逆流的现象，所以很多病人都有这个症状。特别是鼻塞、过敏性鼻炎的病人，他一定要用嘴巴呼吸。怎么办？我就是鼻塞跟过敏性鼻炎，所以耳鼻喉科要看一看，用一点药。看一下呼吸有没有通畅。所以常常这种病人都会合并在一起。有打呼、呼吸中止。线上来问一下，黑公从线上讲的，不然水木改世界突然呛醒，就是你的那个频率要多高？如果旁边的家人观察你，大概一个晚上这样的频率要多高，我们才会觉得它是蛮严重的。我们只要有病人这个现象，我们就劝他说：“你来看看，然后我们帮你做检查。做检查其实就会测试得很清楚，一个晚上，一个钟头停止呼吸。5次以上就不正常，5到15次叫轻度，15到30次叫中重度，超过30次1个钟头停止30次停止呼吸就是重度呼吸中止。那事实上你说你是重度对不对？57次一个钟头，你看我们填充题57次，所以那时候我是很可怕，我都吓坏了，我氧气掉到快找不到。氧气正常是94，低于88不够，低于70脑会受伤，我掉到找不到。5700一点钟5700，所以心上你那个时候其实非常严重。具体来说，是不是你？如果你现在眼睛闭着睡觉，所以你等于是打1分钟会，就这样一下。但是自己知不知道？不知道。为什么不知道？因为你就睡着了，然后1秒2秒就睡着了。你以为睡得很好，不是，你已经缺睡眠周期太久。所以才会产生这个现象。哇，所以非常非常严重，所以血压会高，血糖会高，尿酸高，血脂肪高，什么药都要吃。那如果一个晚上只有1次，这样应该算还好吧？5次以下都正常。好，我1个钟头5次，所以1个晚上都正常。一个晚上5次可以吧？非常好。好，谢谢。正常。哇，你看。还没讲到非常个咪咪细细，所以係講不過係你自家冇法度好觀察自家，觀察自家身體概念係沒有安全問題。思想先生講，至少去看，所以你是係你講嘅鏡頭哈，你講到鏡頭之外，其實華人的長相有%，我們先等一下，我們先講到高風險群啊，對，剛剛先生有講到吧，你還記得先生你講你從68公斤。然後變到70人、80人、90人都有，所以現在講到咧，睡眠係講睡眠調息中止嘅，你講高風險的因素，可以配感因是不有，還有我覺得年紀增加可以理解，因為現在前面講到非常的兇險，隨着年紀的增長，50歲過後，比如肌肉的鬆弛啦，沒有辦法控制啊，變到好配啊，性別也會有差別，性別又差。女生因為有荷爾蒙的保護，所以剛開始的時候，男女比例是20比1，打呼，哇，差很多。可是到停經後1比1，因為就沒有荷爾蒙的保護，所以女生長得很漂亮的，停經後一樣打呼，呼吸中止，所以我們比較擔心這一點。不然女生說啊，我怎麼會打呼，很不好意思啊，其實不是。我就會注意到他是不是停經後就會有這個現象所以我才講說男女性別是這一個肥胖看我就好，下巴看我就好，我是很標準的。還好啊，醫生你下巴還蠻不錯的。然後所以鼻子不好會就會產生慢性病然後抽煙喝酒更嚴重，喝酒它就會讓你的這個呼吸中止嚴重更加重。如果線上送白線上都會送節目嘅時間，線上有特別講到，有特別講到，如果你發現你已經係水膜呼吸中止的病人，千萬不要在昂布拉水膜之前飲酒，對，千萬不要喝酒，對不對？對，因為那個腦子叫醒的機制就不見了，所以千萬不要喝酒。然後鎮定劑也是一樣。但很多病人說我呼吸中止了，我吃鎮定劑，不然我睡不着。那如果吃鎮定劑，請你要帶機器。跟喝酒一樣，一定要帶機器。所以每次喝完酒說忘了帶機器，老婆會把它裝上去，不然危險。我覺得老婆很辛苦
讲到两边突然许多不用动辛苦哎，讲应该心上有安该问题啊，不然水母改时间你还要先听，听完之后还要负责刺他的背吧，是不是？你还要做刺，而且这样子是不是老婆睡眠被影响？所以你会注意到，所以你会注意到那个打呼吸中止的老婆也没睡好，都很瘦。为什么？因为她常常看她老公里面到底有没有出了什么状况，觉得很可怜。所以你看，发现那边老婆都瘦瘦的。哦，睡不好。很好。你礼拜绕墙欣赏那种节目地图，你讲有共同一张问题是讲，都有发音改面相啊，发音改，我们说长相，因为常都有八相感也好，会得到安用感问题，是不是主要是想欣赏讲的是下巴这边？因为我们注意到2个，第一个是下巴比较小，不像老外厚道。可是老外都很尖脸，不一定，他们下巴有很大，所以我们才讲我们华人比老外多4倍呼吸中止，哇，很可怕啊！第二个是我们里面的架构，如果比较窄，也比较会。哦，所以那明星是不是很容易得？因为明星都好窄脸，比较漂亮啊。好，你当然，你用好轻松改方式打嘴鼓，然后你改向前朋友来讲，哈，我们讲到两边其实是用心上讲，其实我觉得医生真的讲的很棒。我们前面已经讲到很多的并发症，其实这个我们都有一直讲到。我们在这边特别跟大家讲一下，特别让大家来分享百分比啦，因为我们之前老心上的打嘴鼓分享的世界是有讲到，有讲到安用感并发症，有安用感慢性疾病，如果大家不知道比例这么高，我们只知道说，哎呦。你这样子的话，有可能会变脑筋哦，哎呦，你有可能会糖尿病哦，你有可能会性冲病哦，好，你有可能会失智。不过两片是诶，老你个百分比特别拿出来，老台高的分享是讲就是这么高，比论讲，但竟然变脑筋有70%，70%，高血压就83%，呸77%，体液性改糖尿病72%，性冲病76%。当然，失智跟忧郁症这个百分比，我们是先还不出来哦，还没有出来。因为这块的研究还在走。哦，可是信上你讲的没错，还讲该得该研究还在走，所以其他这个东西已经这么明确了，非常明确。所以拜托，不是讲一个感觉，就是明确的告诉大家，没有安用感问题。你要想我就好。我大概都有。老师，你好像是一个活的病例，有没有？大家讲到两边线上说，你看挨就嘿，明明你还可以来非常改好。我们下团节目线上为了讲这个吴清平教授在这里，其实晚上就是大家用改洞悉来水摸。我2012年10月26号，2010，2012，2012，2010年，10月26发现就开始带机器，带机器带不住啊。要2个月才会慢慢习惯。等2012年，你已经19年了，13年。线上去倒台很容易改狗仓，基本容易打，应该记起，底下还有人容易打。你聊下，你等下张再讲。今日5人鐘啦，大家嚟講係講要水母、頭戲、天子嘅鏡頭運用嘅曬。你上一段節目講到動作的併發症，你講到我們沒有要嚇唬別人，你們要嚇大家係真實有，而且口紅研究過嚟，哇，真的都7成到8成非常嘅嚴重。其實大家唔是想講哇，為什麼會這樣？其實我覺得很基礎嘛。其實你就想嘛，你吃不下一定身體有問題，對不對？你水母漏搞，水母好，你其實2種有8兩種的水母，你都睡不好，肯定身體不會健康，這很基礎。你該下講嘅係講，那台高來講，它真的就是這麼嚴重，會影響大家。好，我們要問2個問題，提幾張問題。我們如果找醫生，可以去睡眠中心8兩種，好好的做檢測。那我們還有沒有什麼樣的科技的方法我們可以做的？第一個，第二個，我要如何用來改善欠稿就打呼的方法？我們大概目前就希望不要去讓病人來看我以後2個月我才知道他多嚴重。所以我們有沒有辦法在之前用篩檢的方法？那我發現說，其實病人最麻煩的就是打呼。但是病人不知道自己打呼，是老婆才知道。所以我们就会想说，如果我能够把打呼的声音用手机錄音下來，
然后我们用一些新科技，比如 AI 的方法，或是 APP 的东西，让病人很方便。他录下来给我以后，我就知道他是低风险还是高风险。我要怎么给你？那个他们就会很厉害啊！现在有 Line@ 很方便啦，所以他们就会想出一些资通讯的方法，现在都有了。线上安庸医，你不是会太忙吗？那个没关系，那个就 AI 就会处理，然后它就会很简单。所以8个钟头的鼾声，他们20分钟报告就出来，非常简单。所以鼾声确实是一个比较简单，而且不用去睡，在家里就可以录。这是第一个。那录下来以后，如果是没有什么太大问题，说明鼾声会吵到老婆，没关系啊，枕头啊、床就可以解决啊，或是侧睡啊，我们就会跟他告诉他，你用姿势治疗的方法来解决这个问题。那如果真的有打呼很严重，说不定是鼻子的问题，要去看耳鼻喉科，就帮你转介。还有人说那说不定是我下巴怎么样，那你可以找牙科把那个下巴往前挪，它都有好方法。那至于说，如果真的呼吸中止很严重，缺氧，然后又呼吸中止，那我们就要叫病人第一个要减重，因为减肥太重要了。减重以后，那为什么是减重？第一个减重，我的舌头还是会那样。我躺着的时候，我爱改神马和黑白安用我这边的宅呀，或者是我的这个后啊什么的，没黑 Q 容感问题啊。所以你问得很好。2个问题嘛，第一个，如果你是瘦的，像你那么漂亮，不会啊，那种是吗？但是如果是胖子的呼吸中止，我们就会叫他去看新陈代谢，因为新陈代谢有很多的方法，不是一定要就切胃啊，它上面如果减重，是不是用针啊或吃药的方法来解决？所以减重是很重要的。那再来才是说，好，那你呼吸中止怎么办？我们就会给病人用上带呼吸器的方式，就像我刚刚讲。那个就是我睡觉就是这样子。这个 tennis 老太高在讲这个是我们这个叫做阳压呼吸器。阳压呼吸器就是它不是负压，它是把气灌进去。它其实对，医生我很好奇耶，所以你也是这样，就是你真的就是把这个戴在头上，对吧？然后那这个就是可能昨天用的民众顺挑的这个小灰柜子，其实它就很简单，就放在边边，它不会有声音啊。然后气就灌进去，把你那个舌头让你不要掉下去。它是用物理的方法，有个气把它撑着，所以就呼吸就重就好了。它基本动几乎没有声音。所以因为机器已经做了40几年，他们一直改进，而且压力它会因为你里面的压力的变化、阻力的变化，它会自动调整，所以它是那种智慧型的。所以它戴着的时候就会呼吸很舒服，很舒服。就像我有鼻子不好啊，对我现在突然很想戴耶，因为我一直有一个，因为我一直在鼻孔那边被切到，所以它就会那这样的话，其实就是。让抬高了复印简单了一讲，简单来讲，它就是让你呼吸通畅，是让你呼吸通畅，整个晚上你没有呼吸的困扰。是你当然心情什么不好，或是最近压力大，那是另外一件事情。最起码在生理上面，它让你呼吸通畅，你就不会又头晕、打呼感问题。没完用感问题，你就不会呼吸中止，你就不会醒来，你就会有深层睡眠。又深层的睡眠，你是讲得真好，是黑妹安用，对，所以你是没又该用慢性疾病的，所以血管不会硬化。又不会硬化，就减少了心脏病、糖尿病、脑中风，然后深层睡眠够，肌力比较不会衰退。这很重要。对，所以从而改罗尾时间有没有失智？我们讲的不是绝对值，我们讲的这是一种关联性。那我想问一下，信上你说你是2012年让印尼年时间信念，你刚说10月26是不是？信念26是吗？我刚好像听你讲了一下。2016年10月26。2016那我刚2012吧，2012啦，2012。你让印尼新年26，走，带多厉害哈，小多，没，所以意思你要怎么样习惯？应该休息运动都改患者去容易改变来。很偏哎，所以台高没讲医生我戴不习惯，我晚上没有办法这样睡，这很奇怪，很不舒服，还有个管子在我的头顶，嘿吗？我一般用改问题，所以这个问题确实是个问题，所以我们才会知道说我们要给病人试戴，先回去试戴看看，大概一半会成功就很高兴，不会成功的我们就跟他讲说国外很简单，戴机器你就戴着看电视，戴久了就习惯。
我大概2个月才习惯，不然我们睡觉哪有人在带东西的？啊，如果真的带不住，我们就想用别的方法来解决。啊，因为这个所谓这个罩子、鼻罩、脸罩，我们有3、4种模式，让病人习惯。我喜欢1条的，像这个叫1条，还有这样插进去的，还有带罩子，都有很多种模式。那机器本身大概差别不太大，但是最主要病人不舒服是这个罩子，然后一睡以后它会滑掉，不舒服，慢慢他就会习惯，所以现在国外的成功率大概到80%，我们也朝这个方向在努力。如果真的病人必须带机器，我们就想出一些方法帮他的忙，所以才会有我们现在在推一个叫睡眠个案管理师，他来帮病人的忙，说如果有问题，他可以打电话，啊，我们就用那个值班机器人去把那个问题通通弄好，就像你们是打电话去说啊怎么不舒服怎么不舒服，他那个现在都那个电话里面都会一直分类。对，我们现在也用这个方法，所以那个个案管理师就不会那么可怜。因为问题在了这么多，明白。不会超过10种，直接去先让你分类，让你打电话也晕空穷了，你要去银行看信用卡业务，请来还没让你怎么。但是他真的有问题，哎，就有人接，就帮他解决。对，最后会有个专人专应该对。OK， 讲到两片时间来轮摸一下，这可以维修。好，很方便的。现在所以这个机器什么时候维修，什么时候它后面有一个这个过滤网，什么时候要用，那机器什么就要拿回来，那个周它有一个很清楚，就像汽车一样要保养。那如果说该可以讲，布妞老婆也有安感问题，就2个一起带，1人1台。对，就像我上次偷偷跟你讲说，有一天清晨5点，我以为地震了，我老婆打呼把我吵醒。我说要带机器，不然你会失智。所以我们现在1人1台，手牵手睡觉。不是，你刚那句话真的很严厉。你刚说你要带护腺膜黑蒙，你会失智，真的听起来很可怕。对啊，并不是怕什么，就怕失智。我们年纪大怕什么？怕失智而已。因为失智比例太高，太可怕了。所以深层睡眠要够，吃的不要多。所以运动跟深层睡眠是目前最重要这2件事情。所以我刚刚为什么讲要吃7分饱，走7000步，就是不要变胖。带机器带7个钟头，让你深层睡眠够，不要失智。好哇，其实铁多有问题做在详细中的分享，我都还没有问他有没有特殊的个案。好，现在某一个问题，枕头、枕头、面床为什么该重扰？我们其实很简单。如果能够用侧睡是最好，但是没有办法侧睡啊。所以我要问医生，那可以趴睡吗？当然可以趴睡，只要你睡得舒服就好。当然有人说啊，你这个什么伤颈椎啊，什么脚又不可以抬起来啊，什么这样子腰怎么样，颈椎又怎么样？床垫，枕头，现在很多新的东西其实可以帮忙。那民聪有没有？是不是枕头不能太高？高枕无忧不是对的，因为高枕一定变这样子嘛。你看我这样打呼给你看。这个姿势不会，因为这个姿势就是我们游泳的时候，我们那个蛙是不是就这样？对，这时候气道最通畅。我们胸腔科医师常常要插管，就知道那个咽跟喉不在同一条轴线，所以一定要这个姿势才舒服。那这个姿势睡着以后，脖子会受伤，所以那个枕头要好。所以不是高枕变这样，其实对气道它是狭窄的。所以你看，这时候就不会。所以舌尖顶在上颚，气才会通。以前大白特白改你以前的人，像我爸爸以前也是，他就你知道木头高高的，然后这边都镂空，就想说那是到底容易水母脖子会受伤。颈息怎么的，而且还好硬，都不知道怎么做到的。最重要是那个气道其实不顺的。哇，所以今天绕强绕会，怎么大白绕墙头？染中那度节目地图咧讲水母的时间，四个以下是冇的，而且问题都蛮问题的哈。所以今天强绕非常私募线上那度节目地图了，大家来分享安度，而且有提倡了嘅事情，除了第四个得到之外，至少有问题家以看线上，本线上看，大家提倡啦。私募线上今天来到两篇，感谢啊，好，等你下來強落來做人頭咧。繞牆大家來到復起來呢個民宿傾集，還有聽日客家電視 YouTube 頻道，還有落兩個影片傾集分享出去俾大家哦。